我是妮拉的 Casey。我们除了有售卖自己品牌的编织成品之外，也提供教学课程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教学课程，可以通过 Facebook 联络我们，预约我们的课程。今天想教大家钩这一款很可爱的婴儿鞋子。如果你想鞋子更加实用，在鞋底部分缝一张胶鞋底，这样起到防滑、更加实用的效果。缝制过程比较简单，开始在视频中就不做具体示范。在钩织示范之前，讲一下钩这款鞋子要用到的材料。开始用了这两种纯棉线，两朵编织花。工具方面有钩针、剪刀、识别扣、缝衣针。开始画的编织图，这个鞋子的编织图分两部分，第一部分为鞋底部分，第二部分为鞋身部分。第一行到第四行为鞋底部分，第五行到第九行为鞋身部分。这个鞋子总共勾了九行，鞋底钩织图，鞋底总共有四行。然后鞋跟鞋面为加针区，中间为不加针区。钩织这款鞋子要用到的基本针有锁针、短针的反方向钩织、短针、中长针、长针、短针加针。短针、减针、引拔针、长针加针、长针减针、中长针正拉针、短针正拉针、短针正拉针减针。现在开始钩织示范，起针。我们起12针，第一、第二、第三、第四，12针锁针就起好了，然后第一行就完成。现在开始钩织第二行，首先3针锁针，当一针起立针，一、二、三。然后退回到第四个锁针位，钩2针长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然后我们将识别扣扣在起立针的第三个锁针位。然后在接下来的10个针位，钩10针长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针。第二行不加针区的10针长针就勾好了，然后我们在第12个锁针位这里，然后再勾7针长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。第二行的7针加针就已经完成了，然后我们再在另外一边，这边再勾10针不加不减的长针。第一针，第二针。第三针，第二行的另外一边不卷针区的10针
已经勾好了。然后我们转过去背面这边，把线头剪掉。然后我们在下一个针位这里再勾2针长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然后我们再将钩针插进去识别扣这个位置，将识别扣取下来，做一个引拔。这样第二行就完成，然后我们开始勾第三行。首先一针锁针，当一针起立针，然后在同一个位置再勾2针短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然后将识别扣扣在开始的位置上面。在下一个针位勾2针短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在下一个针位再勾2针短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这边的鞋跟加针区就勾完了。现在开始勾中间的不加针区，在下三个针位勾3针短针。第一针，我们将一个识别扣扣上去，然后第二针、第三针，然后再下四个针位勾4针中长针，第一针、第二针、第三针、第四针。然后再下三个针位勾3针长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三行的不加针区勾完，我们开始勾鞋头的加针部分。我们在下七个针位勾7组长针加针。第一组，我们扣一个识别扣来区分加针区跟非加针区，把识别扣扣上去，然后再勾第二组，第二、第三、第三行鞋头的7组长针加针就完成了。然后我们去到第三行的不加针区，首先3针长针，第一针，我们将一个识别扣扣上去，区分加针区跟不加针区，第二针，第三针。然后再勾4针中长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针，然后再勾3针短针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。第三行的另外一边的不加针区就勾完了。现在去到第三行的另外一边鞋跟加针区，再勾2组短针加针。第一组，我们将识别扣扣上去，区分加针区跟非加针区。第二组，我们将钩针插入识别扣这个位置，将识别扣取下来，做一个引拔，
这样第三行就完成了。然后我们开始勾第四行，三针锁针当起立针，一、二、三，我们在同一个位置再勾一针长针。在下一个针位勾一组长针加针，在下一个针位勾一针长针，在下一个针位勾一组长针加针。再勾一针长针，在下一个针位勾一组长针加针，第四行的这边鞋跟加针区就勾完了。然后我们去到第四行的中间不加针区，勾十针长针。将识别扣取下来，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，第四行的这边不加针区的十针长针就勾完了。然后我们去到第四行的鞋头加针区，将识别扣取下来，勾一组长针加针。在下一个针位勾一针长针，我们勾三组这样的单元，一针长针加针，加一针长针，三组。现在勾第二组，长针加针，在下一个针位勾一针长针。然后第三组，下一个针位勾一针长针，在下两个针位勾两组长针加针，第一组，第二组。然后再勾三组，一针长针，加一针长针，加针。第一组，第二组。第三组，第四行的鞋头加针部分就完成了。然后现在开始勾第四行的另外一边的不加针区的十针长针，将识别扣取下来。第一针，第二针，第三针。第四行的另外一边不加针区的十针长针就勾完了。现在开始勾第四行的另外一边鞋跟的加针区，将识别扣取下来。下一个针位勾一针长针。下一个针位勾一组长针加针，下一个针位勾一针长针，
我们留一段线头，然后将线剪断，将线抽出来，用针穿进去，然后我们穿到这一个针位上边，拉紧，然后将线穿回去，出线的针位上面。穿进去，拉紧，调整，然后去到背面收一下线头，把线头剪掉。这样鞋底的部分就完成了。